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南，欢迎收看《头脑眼大设计》。没有什么比一双高跟鞋让女人们又爱又恨了。试想一下，上班要追公车，要挤地铁，美丽的高跟鞋简直就是上班族天敌。但是你不得不承认，它带给女人的气质和自信是平底鞋不能代替的。对此，日本发明出了一种可伸缩的高跟鞋，让你既能美也不会痛。它可以在高跟和低跟之间随意切换，主要是针对那些长期穿高跟鞋的女性设计，因为女性都有这种体验，穿时间长了脚会疼。如果能在脚疼时适当的降低高跟鞋的高度，也会让双脚舒适很多。鞋跟内设有空腔，鞋跟底部还有一长方形开口，更换鞋跟的操作也非常简便，只要轻轻按下鞋上的按钮，鞋跟即可被卸下。当你想要保持低跟状态的时候，你只需要用手轻轻推一下鞋跟就可以了。这简直是性感可爱一秒切，这下再也不用害怕穿高跟鞋上班了。当你累了就可以切换低跟模式。此外，鞋跟通过高端钛合金制作，150克的重量可以承受200公斤的极限重量，而且像鞋跟内的弹簧可以有10000次的寿命。鞋跟底下跟地面接触部位是一种广泛用于车胎上非常耐磨的材料，而鞋跟上的按钮是不锈钢的，也经过防腐蚀等测试。这双鞋还有一个神奇的功能，智能调温，完美的解决了在夏季或者冬季穿高跟鞋的时候脚过热或者冰冷的问题。据了解，这款鞋子标价为299美元，虽然价格与大牌的鞋子相当，但是购买一双鞋就等于购买了几双鞋子，可以说性价比比较高。看完这个视频有想说的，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视频元素来自互联网，由头脑眼大设计剪辑制作。欣赏最新奇创意生活，请关注头脑眼大设计。